大家好，现在是9月21日晚上9点54分。活动结束之后呢，我就回到了房间，然后呢，我的工作人员们就今天就突然的消失了。但是我知道他们肯定是在帮我准备生日的一些小惊喜，但是我今天就是想一个不一样的方式去整蛊他们。刚才想了一个，是因为他们刚才叫我过去的时候。我已经串通好了，我一个工作人员，让他用行李箱把我拉过去，说我不想过去了。真的很他鬼。把手机给我，我可以，我在这和你们看。现在我在行李箱里面。行。行，你们谁去叫一下他？给我直播了，我说。我说那个我们要录一个东西，说那个哎，